我天，太痛了！哎呀，我天，真的眼泪都流出来了，太疼了，这个胡子太长了啊，留的太长了。我自己昨天看昨天的视频啊，我自己都看不下去了啊，这胡子留的太长了啊，这今天一剃啊，是不是精神一点、年轻一点啊？就是这样。No， 不出去啊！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飞啊。美好的一周又开始了啊，新的一周开始了。然后的话，这里面的卫生，请大家检查一下啊。这里面的卫生弄得还是非常的 nice 啊，还是弄得非常的棒啊！去，回去不出去啊，被踩住老鼠粘了。看一下啊，里面的卫生啊，弄得还是非常的棒的。小黑，你挑天我玩意儿。昨天说了一些我自己的困惑啊，然后大家都安慰阿飞啊，反正一部分支持阿飞做绝育，另一部分觉得没必要做啊。不管怎么样嘛，对不对？我从中获得的收益就是。不管我们做出什么样的决定啊，做了我们就不要再后悔了，对不对？如果再后悔的啊，再犹豫、再迷茫的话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人就，对吧？没有主见了，对不对？就不太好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就至于给笨笨做绝育的事情，到下个月再说，对不对？看他的这个具体情况吧，好吧？你是找啥了呀？咱们关着你，你出不去，我跟你说，除非你变成狼神的哮天犬，知道吗？不过我更觉得还是小花更有可能变成哮天犬，至于笨笨，我估计他变不成，知道吗？就是这样啊。好了，回去吧，笨笨。这外头我打扫了还没有恁这里有干净的。你看他们这里面是不是比我这外头更加的干净一点啊？其实外头我也打扫了，但外头确实有灰啊，这真的是很麻烦，就是这样啊。他们里面的话，我就很用心的，每天就打扫的干干净净的啊，就是这样。好了，过去。看一下小黑多干净的，搁那儿吃饭呢，是不是？都学小黑，是不是？学小黑同志，是不是？就是这样啊。还有一个就是昨天有粉丝说阿飞昨天摸他们的蛋蛋啊，这个没有打马赛克，你不怕平台把你这个视频给封了吗？没有想那么多啊，他们都是毛孩子啊，又没有关系的，是不是？就是这样啊，封了就封了，反正到今天了嘛，视频也赚不了多少钱嘛，封了就封了，没关系啊。我们今天又有新的视频拍出来了啊，就是这样。昨天我去我奶家，然后的话问他想吃点啥喝点啥，他说他想喝点奶嘛，我去那个超市去给他买一些嘛，买一些新鲜的牛奶嘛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我现在要出发了，先让他们在家玩吧，等一下再回来。我这个头发是不是要理了？有点乱哈。你是我的大护法啊，你是我的左膀右臂啊，准备我去哪儿你跟到哪儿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大仙儿，笨大仙儿。这小笨笨是时时刻刻看着外面啊，老是想出去啊，就是这样。给大家看看我养的这几株花吧，看一下多好看啊！还养出了这个什么，养出了这个叫毛毛虫，这个对吧？就是这个啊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农村都见过啊。我觉得挺好看的啊，所以我没有把这个给去掉啊。我觉得我能把这个草给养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肯定也是活着的嘛，对不对？如果哪天草都死光了，说明这个对吧？就是这个意思啊，大家知道的。这个都是5块钱一盆买的啊。哎呀，你看长得多旺盛，多好看，是不是？有草有花，对不对？你们在这里面待着吧，我出门一趟啊，回来再晚一点再吃中午饭吧。妈的，早饭都不吃完，你们还想吃中午饭？吃个狗屁也吃，真的是哎。然后我就准备出发了啊，去超市给我买点奶，买点别的啥啊，就是这样啊。然后我就出去了啊。亲爱的顾客朋友你好，疫情防护期间进入超市。然后现在东西已经买好了啊，买了一些糕点啊，一些甜品啊，然后买了一些奶啊，给我奶拿过去了，就是这样，直接过去了。是流浪，
剩的还是那几只猫。哦天哪，这都把这里当他家了。哦天哪，真的是成猫。我奶家这边好像是有5只这个成猫嘛，小时候不是生在那个屋子里了吗？谁知道现在已经长这么大了。我的天哪！这些小猫真的是也无家可归啊，就把这里当家了啊，把这些吃的给我奶拿过来啊。哎，农村就是这个流浪猫比流浪狗还多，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看我给你买的啥好吃的，哎呀，给你买的好吃的好喝的。耶，我给你买点好东西，你不是？哦，我说那个圆那个毛嫩多，那脚毛也没有跑哈。我也开不走，那毛这东西，它不比狗它开不跑。然后我现在给我奶把这个给它打开了啊，这个是纯奶啊，纯奶可以喝，你想喝口纯奶？喝口纯奶？呀，100几，没事，轻轻的拿，轻轻的拿。哎，这不是脱了，轻轻的拿住。给我奶买的这个雪媚娘，还有这个肉松小贝，他没吃过这个东西。做东西好，你尝尝看你吃过没？你拿住尝尝，它是有咸有甜，还有点糯，还有蛋糕的香味儿，它就肉松小贝，尝尝。吃到里头是甜的，你往里头吃，我往里头吃，你往里头吃，外头肉松是咸的，你要不想吃要肉松去了，里头是甜的，你尝再咬一口，咬到里头，咬里头，大口咬，哎，你看里头是不是甜的？这我能戳你是不是？是不是甜的？里头是甜的啊，吃吧。我起来跑了一圈，回来呀，你搁这吹牛了？你往哪跑了一圈啊？你往哪跑一圈？去哪边？去往远的哦。搁哪儿？你净是你做梦的，你说的我都不信，你知道吗？奶放这儿慢慢喝脱了，好吧？奶放到这个位置。有点咸啊，想吃别的。它这里头是甜的，我跟你说。你不喜欢吃肉松了，要肉松到时候让叔给你去了脱了。该灼能吃，灼你吃过没？没有啊，中，反正每回都是没有。灼好。谁会给我买点这吃这？你之前不是我给你买过，这不是雪媚娘，你忘了？忘了。你看你这，你给我装糊涂吧，你忘了？哪能容易忘？你要这壳去了脱了，这壳不用拿出来吃吧。哎，那这你不是好吃甜的，给你买甜的。哎，里头是馅儿，是不是？是吧？哎，里头是馅儿，里头是甜的，它外头是糯米皮儿，知道了？你吃点吧。不用，来，喝口奶。这不是精神怪好的，这比年些强多了。年些还说胡话嘞，你还记不记得你年些说胡话？不知道啊，中，不知道都中，忘了就忘了。你不会煮了咋弄？你不会煮，那你之前不都会煮饭？那现在不会煮的。哎呀，你这我也没啥气儿了啊。我又没饿。没有接受。没啥气儿啊。这天凉快了，你没看现在，这都快10月份了呀，快10月份又该黄金周了，知道吧？多冷啊，不是老冷呀！今儿天可好啊，今儿出大太阳了。呀，你还别坐远了，你那个跳躺这儿吧。现中午时间了，你坐远干啥？热的跟啥呀？中午时间都该吃饭。到下午了再坐去。中午不要坐外头，外头太热了。这几个猫
这几个月了啊。哎呀，咪。哎呀，能抓一个不能？嗯，这几个小咪咪，嗯，哎呦，咪，还是你哈？是不是刚才你跑到那上头去了？还是你哈？哎呀，我的天呐！4个啊，还是5个啊？我反正说不清。我奶说是4个，我记得好像是5只猫啊，4个都在这里。刚才在门口这里，看一下门口这里还在不在？哦天哪，这几只猫它们也不走了，就在这里安家了，好像是这样的。这应该是有一只老猫的，我估计啊，应该会有老猫啊。嗯，咪，看不到啊，这也看不到了。呀！哎呀，爬墙高手啊，还没看到没？咪。哎呀，跑进去了，跑到那里面去了吧，是吧？3个多月应该是有的。抓不到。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他们估计就把我奶家这边当成他们家了啊，应该会有老猫出现啊。没有老猫的话也不会，当时生应该是生到了这个屋子里，就是这样。吃完了没？吃完了哈。我在那吃。给点汁哈，好。哎呦，用多少？你自己把了。用多少纸？一点儿。咦，你真生你，就那一点儿会能擦住手，多弄点儿。你跟俺爸一样，俺爸像你也是给你，也是抠的跟啥，用东西用一点儿。那去菜市那用那纸，俺爸都是这几箱，知道不？我也是醉了，我说真抠呢，真是跟着谁学的都是，哎呀，喝口。不喝了啊，喝了1半多了都。这手会拿住啊，跑这儿。中，等到你这身体再好点，咱俩还去后河吃饭啊。咱4月份是不是带着你吃饭了呀？就咱俩哈，你忘了不是去那个打疫苗吗？是不是？我骑电动车不是带你去打疫苗？我请你吃饭了。身体再好了，还是咱俩去吃饭啊？还给你咱俩点。那我不会咱俩的。那谁呀？还有谁呢？还有谁呀？那没有啥节日了，不就咱俩了？你生日都过完了，是不是？没啥重大的节日了呀，关键是。到时候再说吧，你身体养好它多了，是吧？养好了，跟着俺的孙儿去吃饭。好。好。哎呀，老凉快这天。